马太福音十章三十七、三十八节：爱父母过于爱我的，不配做我的门徒；爱儿女过于爱我的，不配做我的门徒。不背着他的十字架跟从我的，也不配做我的门徒。爱原文是 philia， 是指人间的温情友爱，它是现在分词，表明持续不断的爱。不配做我的门徒，原文没有门徒，配的意思是相称、匹配、合适、值得的。所以不配做我的门徒，直接翻译是配不上我。耶稣在这里指明，一个人如果持续不断的爱父母、儿女或者任何人事物，过于爱主，就是配不上主的。换句话说，一个人如果要跟从主，做他的门徒，就必须要爱主过于爱一切的人事物。而背着十字架，钉十字架是罗马时代的死刑，意思是指随时有可能会舍去性命。耶稣清楚地指明，一个人如果要跟从他，做他的门徒，就必须要预备好随时为主受苦，甚至丧命。当然，也许今天我们并没有机会为主殉道，但是十字架是致死老我的工具。因此，每个跟从主的门徒都要愿意舍己，愿意接受主所给我们的十字架。什么是十字架呢？凡是使我们的己不舒服的，就是十字架。这个十字架有可能是你的配偶、家人、老板、同事，而我们都需要把它背起来，来跟从主。